这里是阿拉里夏姆区，离县城400公里。我们这个片区有5户牧民，每天忙着家里的日常，我们也会挨家挨户帮忙。今天刚好在我们家剪羊毛，剪下来的羊毛还可以做成漂亮的毡子，还可以卖出去。现在1公斤5块钱，一户下来都能赚几百块钱。现在随着生活水平的提高，交通的便利，很多商人都会到夏牧场收养羊毛，因此我们的牧民也可以增收，用途也特别多，还可以做衣服什么的。